好，各位同学大家好。他说，若 s 减1与 s 加2皆为 2s 三方加 as 平方减 s 加 b 的因式，则 2a 加 b 呢数字是多少？好，既然我们知道 2s 三次方加上我们 as 平方减 s 加 b 呢，它具备有这两个因式，所以根据除法原理呢， 2s 三方加 as 平方减 x 加 b 呢，就一定具备有我们的 s 减1 x 加2。以及后面呢还带有一个因式呢，那这个因式是什么呢？我不知道，所以我就随便写一个大 A 给它。好，此时呢我可以知道 s 减1 s 加2呢合并一下，叫做 s 平方加上 x 减2，再乘上我们的大 A。好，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利用常除法呢，把我们左边呢去除上我们右边的 s 平方加 s 减2，这样我们就可以算出我们的大 A。所以这时候我们写常除法。2加 a 减1加 b， 好，去除上我们的1加1减2。好，那因为最高位呢是2啦，所以我们放个2，2加2减4，好，上下做一个相减，得到我们的 a 减2加3再加 b。那因为中间呢数字有个3，所以我们再放一个加3，所以3加3减6。最后呢，不会有余数呢，叫做0。好，所以此时我可以马上得到我的 a 减2呢叫做数字3，因此 a 叫做5。我又可以再马上得到了 b 叫做-6。好，所以我们就可以解出来 a 叫做5 ，b 叫做-6。好，最后人家要你求 2a 加 b， 所以就是2乘上5再加上-6，因此答案叫做数字4。这样子我们这一题就顺利的完成。